江山纵横，云涛飞流，多少豪杰壮志未酬，天地之间江东去，浪淘尽多少悲愁。天下英雄，世事造就。风雨人生，为梦想奔走。高处寒意，不是谁都。现在的黎民百姓都是丰衣足食啊，穿的是绫罗绸缎，吃的是山珍海味。一句话说，哪还有什么人放着这么大好的日子而不过，去造什么反呢？这不是天大的笑话吗？笑话，笑话！寡人就说嘛，没有的事儿嘛。这一回答，请问诸位博士觉得在理不在理呢？确实不确实呢？是啊，诸位博士还有什么高见呢？叔孙通说的确凿。是不是有人偷秤砣了？有。是不是有人想造反窃取天下呀？没有。你们这帮博士黑白颠倒。叔孙通，来来来，你现在官居何职啊？陛下，微臣乃以候补博士，人为言轻，所以不敢妄言作答。哎，不是妄言，说得好，很好。你，来，过来。你现在官居何职啊？微臣乃首席博士。惭愧，很惭愧。这样吧，把他们两个的官换了，看着叔孙通职位虽低，但是在寡人面前敢于顶住压力，面对妖言惑众敢于仗义直言，勇气可嘉呀，人才呀，人才呀。你首席博士，你该好好补补了。补补吧，竟敢在朕的面前信口雌黄，胡说八道。赐叔孙通黄金十斤，绸缎百匹。多谢陛下。好了，散了。散了。慢着，今日之事就是个教训，以后定要将情况打听清楚了再来呈报。
寡人以为天下没什么大不了的，不过就是几个毛贼罢了。你看看，你看看你们几个，搞得鸡飞狗跳。若不是今日叔孙通敢于说真话，寡人呐，要让你们给诓了去。哼！散了，散了。国之臣呐，这就是国民呐。诸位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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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这个小人呐，明明说好我们进殿向陛下禀明实情，可你竟为了贪图名利，鼠手两段，信口开河呀！这天下明明有那么多的起义大军，你却和皇帝说只不过是几个偷秤砣的毛贼，你这不是瞪着眼睛说瞎话吗？有这等祸国殃民的儒生，全无道义良心，大秦帝国真是可悲呀！说完了，都说完了，我呀，本想把那些金子、绸缎与诸位平分了，也好恭贺各位在殿上保住了脑袋，全身而退。可现在一想，你们这帮书呆子不分也罢，你们不是都有舍掉脑袋的勇气吗？可方才在殿上为什么不说话？都不说话呢？诸位，没见皇帝已经三月有余了，三个月呀，难道你们看不出皇帝根本就不想或者不愿意听实话吗？你们以为我为了贪财贪名才说了那些屁话？非也，那赵高一手握着玉玺，一手握着屠刀啊！诸位，你们现在能站在这儿和我嚼舌头，没让你们家的老小前来领尸，恐怕要感谢我叔孙通才对呀。夫君，你为什么是如此伤心啊？秦王昏君呐，赵高宁臣呐，他们是在祸国殃民呐，害得我这一介书生叔孙通都说出那样的弥天大谎啊。我看你不是又加了官，又赏赐了那么多的东西吗？我终于明白了，秦国也是摇摇欲坠，病入膏肓了，害得人们活不下去，还有不反之理吗？
秦朝的官不能做了，东西嘛还可以养家糊口，我要是还住在这里，不是被赵高杀了，就是被他给收服了。以后我也会被义军给杀头的。夫人，快收拾一下细软，咱们今天晚上连夜逃命，逃了吧。天下之大，我们要逃到什么地方去呢？是啊，逃哪里呢？我们暂避一隅，观察下大事，再找一个有望的义军，投了吧。这不是造反吗？夫人，此言差矣。现在是逼良为娼，逼民造反呢、啊。便是我叔孙通这一介书生，都不得不反呐、啊。大哥，巧得很，我今天上郡府去，正巧碰上郡府大人在郡府的正堂接待一位衣着十分华丽的客人。我听其人的谈吐，观其人的举止，不是凡人，我想一定有来头。我想方设法打听，果然不出我所料，此人正是那赵高派来的官府的官差。我就想知道他到底为何而来，可当我进一步打探的时候，他和知府大人又躲进了密室，后面发生的事情我就不知道了。我看此地不能久留了，怕他什么？把他和那个官差一起撂倒算了。对，躲的什么时候是个头啊？啊，不如站出来，明着干。这儿轮不着你多嘴，好歹不知杀郡守，谈何容易？凭什么？就凭你，还有雨儿，就凭你们两个，就能把那郡守还有那狗官一起杀了？你们知道吗？那郡府之内豢养着多少骁勇彪悍的兵马啊！如果我们劝说郡守，让他随我们一起举事，其他的都好办。大哥，你想，那郡守本来就是朝廷的命官，况且他每年都拿着丰厚的爵禄，他怎么会起事呢？这不合道理啊。不试一下怎么知道？试试可以，可你有没有想过，那郡府之内可是戒备森严啊，我们进去就不容易，出来就更难了。还有，若想逼其就范，可一旦他不从，去的人少不行，多了势必引起他的怀疑，我们的真实意图也就暴露了。我一人足矣。不，叔父，我和你一同去。事关生死，不容闪失，你可明白？侄儿明白。没有多远，快了，就到了。刘季呢？那儿呢？肖大人，刘季，刘季，警告，刘季，警告。肖大人，大哥，刘季，怎么样？可以回沛县了吗？大哥，那贼县令知道你跟肖大人交情不浅，他恐怕是有诈就反悔了。
要杀他们两个。什么？还好我多个心眼啊。大哥，我们跑的把车轴都跑断了。刘季啊，不能回去了。这个狗东西县令，他把城门给关了，他把全县所有的男女老少、青壮年全都赶到城上去帮他守城啊！你们在这饿了这么多天了，回去就是个死啊！千万不能回去呀！你得拿个主意呀！大哥，兄弟们，怎么办？那就不走了呗。还是雍大哥说的对啊，这要是去了中了埋伏，命可就没了。回莽大山去啊，留在这里咱是杀死不成。大哥，别回去了，在这山里待着好歹也是条活路不是？放屁，在山里不是个死啊？这要待到什么时候啊？我问你们，回去不回去？别回去了。回不回？不回。回家。回家。大哥，回家。大哥，好，你们愿意留下的就在这待着吧，我刘季回去。哎，大哥，大哥，大哥，这怎么办？咱们也走吧。说句话呀，雍齿，咱们也走吧。走吧，哥几个，走吧，走，走走走，走吧，走。走，快走！走啊，走啊，快点跟上，跟上！几哥，下山不会有事吧？不，会不会有危险？管他呢，咱就跟着大哥走着。请项梁先生。什么？请项梁先生？对，大人，他与项羽叔侄二人可都是楚人呐，在这个紧要关头之时您请他前来是否合适？哈，那你说我是哪儿的人呢？您是秦人呢。对，不过在秦政动乱之际，确实应该分一分谁是秦人谁是楚人呢。请项梁先生即刻到府中议事。只请他一人？一人。诺。不好了，不好了，大人，军首府的衙役来了。不要慌，想办法把他挡在外面。是。你们二位跟我来。小波，且慢。你先带大伙儿到后院去。大哥，大哥听着这衙役要说些什么。大哥，快去。元儿，壮儿，走，快点。郡守大人，请项梁先生即刻府中议事。就你一人来的？只有我一人。哦，只请我一人？只请项先生一人前去。好，请在门外稍候，容我项梁换身衣服，以示恭敬。大哥，莫非你真要孤身前往去见那殷通吗？是，叔父，我们有兵，何必去和殷通谈？是啊，那郡府是龙潭虎穴，大哥，你此去，肯定是自投罗网。我带羽儿去。诺。雨儿，你在这儿等我，不要走开。诺。
项梁公。啊，多日不见，你可清闲呢？哎呀，蒙大人见召，不胜荣幸之至。只是不知大人要见梁，所谓何事啊？哎，就是想请教一下先生，对现下的局势有何看法呀？天下大事太过纷繁，相某蛰伏乡野久矣，哎，早就不问世事了，不知大人此话何意呀？项梁公，我就直说了吧，眼下大秦无道，应该反了。大人，您不是在说笑吧？哎，这么大的事情，我怎么能是开玩笑呢？项梁公，你是项燕将军之子，贵胄之后，天下人无人不晓啊。六国覆灭，楚国最冤枉，眼下大秦已经失去了人心，这大泽起义就是个明证，你说我能不顺应大势吗？承蒙大人信任，不胜感激，只是要举事，可有兵马？兵马军车俱在，都听我的调遣。那秦使怎么办？项梁公啊，项梁公，你还说你不问世事，其实你心怀天下。来，打开这个盒子，看看里面装的是什么。看明白了吧？如此，大人的心计，相我明白了。只要真心反秦，我一定效力。现下兵士不缺，只缺大将军。我想请项梁公和桓楚做我的左右大将军，你看如何呀？如此甚好，在下一定从命。哎呀，只是不知道这桓楚现下何处啊？桓楚？桓楚，我好像记得他现在在沼泽里安身，具体地点只有我侄儿知道。啊，好，来人呐！在。把项梁公所带之人火速请到这儿来。诺。项梁公啊，这江北江西已经失守了，被义军占领了，看来这天要灭秦呢。哎，依我看，我们得赶紧的招兵买马，要不下手晚了，就被别人抢得了先机呀。大人所言极是。对。叔父，雨儿，你不是知道桓楚的藏身之地吗？大人想知道桓楚的藏身之地，你快告诉他。是时候了。高官厚禄，就养了这么一般无信之徒。大秦真的要亡了，大人。
雨儿。郡守殷通，图谋不轨，想要背叛朝廷，我已替天行道，把他诛杀，从我者是为义士，当有厚赏，逆我者是为殷通同党，杀无赦。大将军发令，二位将军，内城已经被我们占领，再动干戈也不过是自己兄弟白白流血。我们是朝廷的兵，奉命保护百姓，剿灭的就是你们这帮反贼。二位身为朝中将军，镇守吴中城楼，目的是为了保护吴中的百姓，抵御外敌吧，那又如何？现在我们已经把内城保护起来，百姓们早就盼着起义，可说是个个臣服，并不惊慌，反倒因为有了我们项家军的保护而感到高兴。你我都是为了保护吴中的百姓，共抗外敌，何不携手作战呢？携手作战？我们是朝廷的兵，听从朝廷的派遣，你们是反贼，怎么可以携手作战？好一个朝廷！二位有所不知，当今天下已经大乱，且完全失控。如今秦土割据，天天都在兴兵打仗。你们所谓的朝廷政令，根本无法通达。二位将军，与其说你们在听从朝廷的调遣，倒不如说，在听从这个狗郡守殷通的调遣吧。笑话！难道殷通会命令我们与你们这帮反贼携手作战，保卫百姓吗？这便是他的调遣。好你个项杰，杀郡守，这可是要诛灭三族的大罪。什么大罪？我反的就是秦，无需遵守他的律法。你们是将官，阻拦我也情有可原，但我们是兄弟，我也奉劝你们一句，不要逆天而行。相吉，你好大的口气，竟把自己比作天，你以为你是谁？大英雄吗？是又如何？二位将军，秦朝暴政已久，宦官弄权，民不聊生，天下如此纷乱，吴中外敌当前，
城里百姓迫切需要一支自己的力量自保。若我等交战，损兵折将，两败俱伤不说，最后一旦外敌入侵，生灵涂炭，苦的还是无中的百姓。既然如此，我主张不分彼此，精诚合作，才能保无中的完全。二位若下令与我交战，你们带的官兵当中有不少都是楚人，他们思楚心切，怎能够拼命来取同乡的性命呢？当他们觉悟的时候，向我们投诚是早晚的事，到那个时候，二位想回头，想来到我项梁麾下，不是我项梁不接纳你们，怕是被收编的楚人的弟兄们都不依从，非要要你们的脑袋不行。我相信这种利害关系，二位贤达都能一目了然，做出判断吧。大哥，世人都怕死，可你看现在刀架在脖子上，二位非但没有惧怕，视死如归，由此可见二位将军绝不是鸡犬之辈，苟且偷生，贪生怕死之徒啊。项梁有礼了。据项梁所知，二位也是楚国后人，这些年虽身为秦将，肩负朝廷军令，或许不曾回过楚国的国土。难道这么多年在梦里不曾回过故乡一回吗？现在我项梁作为楚人挑头，举起义旗，二位如果能够与我并肩，不也是报复得斩，壮志能酬吗？二位再想想，是稀里糊涂的为秦国卖命值得，还是为自己的乡亲们浴血奋战值得？像这样的危难时刻，咱们同饮长江水的乡亲们，难道不应该相互扶持，同死共生吗？将军，我们降了吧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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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等不敢与大将军比肩，只愿听从大将军调遣。王亲复楚！项梁在集市上公布了殷通的野心及罪行，并宣布即日起事，以响应陈胜在江北地区的行动。听说项家起事，四周郡县莫不望风归降。项梁编集人马，分封官吏，训练士卒。由于部署得当，赏罚严明，众人莫不心悦诚服。百姓只有跟着我才能活命，尔等聚众叛乱，当灭九族！放你个臭狗屁！放狗屁吧你！你个狗清官！陈家将军的信就在此地，你看看。接好。
两万大军已经到了薛县了，用不了一日就能到此地。陈王是楚人，咱们都是楚人，一家人不能自相残杀。乡亲们，你们要帮着这个狗秦观的话，大军到日之时破城进谏，鸡犬不留，诛灭九族。你胡说八道，哪来的什么秦家大军？我实话告诉你们，我已向郡守求援，大秦的援兵马上就要到了，天兵一致，尔等反贼一个不留。方杰，方杰，这哪边都是，你等着。金哥，那个狗县令他就是不开城门啊，城墙又高又坚固，我连他八辈祖宗都骂了，他还是不开。你说楚军援兵马上就到了吗？说了说了，这狗日的就是不开门，唬不住他。萧大人，看来我们只有强攻了。不行，城高门阔，不能莽撞。来不及了，万一秦军明天一早就到了，我们就是坐以待毙啊。强攻，我带人去把这门给他撞开。我就不相信他奶奶的是这么老。弟兄们，跟我走。兄弟们，冲啊！Thank you.
边后面。蒋兵，火势太猛了，我们先撤了吧。好，好，时间，时间。真是难攻啊。大人。真的有援军啊。嗯。你派人求援了？那援军何在？生。